那我们也是要来连线一下 K1 的 Nightbody， 来看一下他想说什么。Hello，Nightbody 你好，两位角色好。先跟观众介绍一下你自己吧。大家好，我是来自 K1 的 Nightbody。好，那也是再次恭喜你们拿下这场今天这场比赛啊。从昨天的0-2到今天的2-0，甚至我觉得我还是会在这个时候说，我觉得昨天输的是很惨烈的。但是今天你们拿下这场比赛，而且我刚才还在跟白羊仔说，我觉得今天这个比赛拿下的方式其实不太一样。第一场对吧，一直是感觉就是就上半场小烈，然后下半场扳回来。第二场大优，然后被对面追分。你们这两盘赢下来的感觉，如果让你用最简单的一句话来形容是什么？刺激吧。哦，刺激是怎么样一个刺激的感觉？你当时感觉自己会是在一个什么样的这种？就是这种刺激里面，就时不时这种很大的优势，然后突然就被慢慢缩小了，然后我们也有劣势的时候，然后搬回来了，就觉得像过山车一样。好，说到刺激的表现的话，其实你在第一张地图自己选出的影视搜索，你们两次都是率先选择了这张地图，而且你也拿到了这张地图你们队的第一个五杀，那个时候的刺激感觉是什么样的呢？是什么一个情况？刺激感其实还好了，其实我杀死一个人都挺简单的，现在前面那几个，主要是队友帮我拉他的好。抬一手，五个人的游戏也是因为其实团队的氛围全部都上来了之后，其实 K1 今天也是每个人的状态都找到了最好的那一面。对，我们还是说回来这两天的调整，因为这两天的变化实在太大了。我们都知道，因为昨天死亡难接受采访时候也说到，就是他感觉队伍太紧了，队伍太紧张了，可能交流也好还是补枪也好完全都没有在点上。那你们这一个晚上，我在赛前的时候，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我们解说，因为我们其实在赛前的时候有聊，我说我觉得这是可能是你们最难熬的一个24小时，但是你们是怎么去做这样一个调整，去把心态能够带回来的？我们其实还好，我们就昨天打完的时候一起去吃个饭，然后一直在聊天，然后说把今天心态放平一点，慢慢打。因为确实昨天好像是确实太紧张了，然后我的话也没有去前点创造一些优势嘛，对吧？我都是说后两手，然后今天就放开打了，就感觉就不一样了。放开手脚，放手一搏，我觉得确实就像这个给这个 K1 的宣传片一样 ，Nothing to lose, nothing to fear。对，是的，也是放手一搏才能展现出真正的实力。那说到第二张地图的话，其实你们在上半场是有一个很大的优势的，10-2的上半场开局，但是在下半场对方的这个强起，你们有没有想到？然后被对方这种连续追分之后，你们是怎么沟通交流的呢？我们还好吧，因为我们其实10-2之后是稍微有点放松，想的是打更开一点，就更放开一点打，然后结果被追分了嘛，然后后面就想着稳一点嘛，然后抱团一起走了。好，后面就稳下来了啊。对，那即便是被对面，因为对面其实是从6-12追到了10-12，那个时候你们比如说还敢最后在这一分赛点就拿下比赛这一分制胜分上面去选择一口去就是经济局去交下全面封锁放手一搏，你们是怎么就当时决定那个时刻就要去结束比赛的？因为我当时其实是应该是人数有优势吧，还是差不多的时候，然后其实我们当时就拖时间就可以了，我们很多道具能拖的，然后有闪啊，然后有大招啊，再加上小 K 那个手势明狙嘛，在比方、提到了，对对对，点到了，我感觉这个男宝也很会抬，拖了很久的时间，很会抬队友、抬队友，对。好，那最后一个问题吧，聊聊你们的下一轮啊，你们的败者组下一轮会面对到的是 EDG 或者是 Reject 其中的败者。那我知道败者组从一开始就从败者组打肯定是非常艰险的，但是你们对后面的比赛会有些什么样的期待，以及你们现在会重新感觉你们就是能够最终从这个最终入围赛里面走出来的信心如何？其实我感觉甚至调入败者组更好一点，因为这不你就不会想要有容错，你打得更轻松了一点，就是没有负担啊，把所有的负担都抛之脑外。大家还有什么想问的？那就也是再次恭喜 K1 可以在今天拿到胜利，那也希望你们在败者组越走越远，最后可以会师决赛，加油！好的，好，谢谢来巴黎接受采访，谢谢，好，拜拜。